这个深渊直通地狱，里面有着极度危险的生物，以及超乎常理的遗物宝藏。利可是其中最低级的探窟者，却意外遇见高阶的血口大蛇，眼看他就要咬向同伴，利可赶忙吹响自己的赤笛，成功转移了血口大蛇的注意力，直奔利可而来。一个摆尾就击飞了他，不受控制的掉入一个洞穴。但血口大蛇仍不放弃，冲进洞穴追击，利可拼命逃跑，前方竟是悬崖。这时来路也被血口大蛇堵住，眼看就要被其吞下。一道光波射来，将血口大蛇的边缘打穿，疼得他跌跌撞撞的逃命去了。立刻站起身子，才看见这道光波恐怖如斯，顺着光波残痕发现了救命恩人，竟是个机器人，直接将其带了回去。以为是机器人没电了，立刻直接以10万伏特电击他。机器人受击醒来，但没有了任何记忆，立刻为其取名雷格。看着来自深渊又超乎常理的雷格，不禁怀疑他不会是来自深渊之底吧？没空深究雷格了，因为一支探窟队送回了利可母亲的白笔，预示着他已经在深渊遇害。就在全国都在为